列车上发现了300万元的现钞，而且主人竟然是民进党立委陈明文。就在今天上午，高铁列北上列车，有人捡到了一个登机箱，打开一看啊，赫然发现里头竟然有300万元的现金。而经过追查呢，才发现失主竟然是民进党立委陈明文。根据了解，这笔款项已经被陈明文的儿子陈正廷领回。陈正廷呢，他是发出了书面声明，解释说这笔钱呢是爸爸投资自己要在菲律宾开珍珠奶茶店，准备付给厂商的款项，不小心留在列车上。而陈明文的太太听到先生拿300万投资儿子的事业，是完全不知情。嘉义县立委陈明文寻求连任4连霸，不过拼选举同时，3号上午把300万现钞留在高铁上。3号早上，有人在一班北上列车寻获一个登机箱，打开清点后，竟然有300万现金。经过高铁追查后，发现失主竟然是民进党立委陈明文。您的电话将转接到语音信箱。记者致电给陈明文，手机转语音信箱，办公室没有回应。不过陈明文太太听到消息很震惊，怎么会说完全都不在乎，就是那种犯丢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啊，你要投资，你要做生意，你要买基金，你就先跟人家讲嘛，先跟家里的人沟通啊，对不对？不是说你拿了一个金的，然后你就可以去自己有办法去那个啊，很离谱。原来这笔钱是陈明文儿子陈正廷要去菲律宾开珍奶店，但没有事先告知陈明文夫人，让他非常生气。陈正廷傍晚也发声明，首先感谢台湾高铁及警方协助寻回行李箱，表示父亲的确投资他在菲律宾开珍珠奶茶店。今天遗失的300万现金是用来支付台湾厂商相关费用。最后感谢大家的关心与指教，也希望我的妈妈能看见自己努力，能够从反对转而支持。高铁上遗落的300万，不止金额引人关注，当事人身份也制造更多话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